大家好，今天给大家介绍一款云顶之弈的辅助工具。我们首先来看一下这张图片，相信很多小伙伴都有。那我这里简单的给大家介绍一下，这是一个云顶之弈的装备合成图。通过这张图，我们可以详细的看到每一个装备它是怎么合成的。好的，今天的节目到此结束。哎，不对，好像在屏幕的左边有点东西，我们点开看一下是啥。这个才是今天的主角。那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软件的话，它是在桌面上运行的，但是大家不用担心，它是可以在游戏的上层运行的，在游戏中我们也可以看到同样的界面。那我现在对这个辅助工具做一个简单的介绍。那它分为两个界面，一是主界面，二是合成界面。这个合成界面就跟我们右手边的这张图差不多，但是它稍微多一点的功能，就是说它可以自己去选择哪个装备跟哪个装备合，它会合成什么东西，它可以显示出来，就不用咱们一排一排的去找，比较方便一点。那好的，接着我们来介绍一下我们主要使用的一个界面，主界面。我们现在把鼠标指到大键上，它就会把大件可以合的装备给罗列出来。我们可以看到，大件加大件的话，它会合成无尽之刃。无尽之刃的属性是暴击造成加100%的伤害。那下面是暴剑加反曲弓、大棒、水滴这些东西，它会把这些东西给详细罗列出来。然后我们把鼠标指到反曲弓这里，那它同样它也会把它能够合的东西给罗列出来。我相信这个东西它比右边的那张图更加的具有实用性。好的，接着后面的这些东西的话，我就不介绍了。我们直接来看这个，当鼠标指到这个地方，它会显示出你在每一个等级的时候，英雄出现的一个概率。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个作者的话还在后面细心的跟上了这个更新的时间。我们看后面两个东西，它是那个职业跟种族以及它的一个羁绊效果的介绍。那我相信这个东西在游戏中是非常非常实用的，特别是对于我这种记性比较差的新手，我最开始玩的时候就特别头疼，因为我特别不清楚那个装备该怎么合。那每次轮到那个选秀的时候，我就不知道我该去拿哪个东西，还是说去拿哪个种族的人，我不知道他有什么属性啊，我也不知道他是哪个种族的哪个职业的，那怎么办啊？这个游戏怎么玩啊？游戏里面它也不给一些介绍，特别是装备合成，游戏里面一点介绍都没有，这个太影响游戏体验了。说实在的，这个软件的话，把鼠标指到这个黄色条阵里，右击可以对这个软件进行一些个性化的设置。这里的话，大家就自己去研究，我就不介绍了。好的，那我们来看一下它在游戏中的一个状况。
正在觅食。你把这个称作有教养？那最后我们讲一下这个辅助工具的使用。它下载出来的时候是一个压缩包，我们只需要把这个压缩包解压到我们的一个文件夹里，然后运行文件夹里面的 exe 文件。好，我们可以看到软件已经启动了。还有一点就是这个软件只能在英雄联盟的无边框或者窗口模式下运行，在全屏模式下是看不到软件的界面的。好的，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